每次做这个柠檬鸡爪，老公说一盆都不够吃。鸡爪先给他做个美甲，然后冷水上锅，加八角、姜片、料酒，焯水捞出，顺便去个骨头，加黄瓜、蒜末、小米辣、柠檬片，一袋泰式风味汁，用手抓拌均匀即可，特别开胃爽口。做少了真的不够吃。哦，天空不怎么美，我躺在床上睡，无聊的世界，因为我又添了一顿累赘。看搬家的蚂蚁，我给他弹钢琴，他怎么都不理睬。哎呀，这是什么神仙面条啊？